赛开始，这是本赛季中超联赛的第32轮，山东泰山对阵上海海港的比赛。比赛是在晋江举行的，一个4-2。先来看海港的第一个进攻，把球给到了禁区内，刘洋头球解围，胸部停下来之后的打门，角球给一个前点，第一点是海港顶出，陈普顺一下，田心横向之后的射门，这个球打得太正了。哦，这球很危险，打门，还好这个球没有打上力量。克雷桑找陈普有机会，可以大胆一些，到了禁区内，陈普左脚的射门没有能够完全摆脱对方的防守。这个球要限制他，卡隆右路传中，后点危险。比赛打了将近9分钟，右路的传中球禁区内无人盯防，泰山队先丢一球，分是吧？4个外援，卡隆的右路传中球禁区内无人盯防啊，恩迪亚耶又是瞄着泰山队的球门顶了一个反角。哎呦，两个巴西老乡抢得很凶，莫伊塞斯塞，好球！哎呦，还有机会，再来，球进了吗？陈普面对空门，居然打到立柱上。但这个球是莫伊塞斯，3个人的一个包围圈，田心。哎呦，这个球有点歪打正着。传球意图太明显了。巴尔加斯给一个反击的机会，恩迪亚耶，大雷要出来了，大雷还是利用对方啊，这个球还好，就这一下烫得有点大。这一下又是贾德松的争顶出现失误，巴尔加斯再看保利尼奥的站位，巴尔加斯自己射门了，这球应该越位了。哎呦，危险！巴尔加斯射门，这个球没有晃开角度。啊，这个球之前应该卡隆那下应该越位了。对，就这下越位了。这场比赛开始，我们来看一下泰山队在下半时能不能首先在进攻上有所改变。卡雷桑把球分到了右路，田心有一个套边，田心，卡雷桑向回推一下，莫伊塞斯再找卡雷桑摆脱。哎呦，太难了这球。莫伊塞斯还在拿球，陈普克雷桑是倒在了海港的门前。这是莫伊塞斯拿球摆脱，找陈普，克雷桑中路推进，跟于海有一个身体的接触。中间是孙正浩，想打一个撞墙。克雷桑到了禁区内，后点头球，球进了。这个球也是跌跌撞撞，后点的陈普头球顶到了远端的立柱上，又弹向了门线。上半场比赛错过一个空门的陈普，这一次终于是把球打了进去。泰山队的进攻还是需要让莫伊塞斯跟哎呦，这条越位线是怎么画出来的呢？保利尼奥给到门前，大雷把球打出来，这脚球没有打上泰山队的反击，克雷桑。哎呦，卡隆这脚太及时了，还有吗？莫伊塞斯到了禁区内，打门没有能够完全转过身来。
阿尔加斯给身后找恩迪亚耶，哎呦，赵建飞被抹过去了。今天王大雷就是球队的第五后卫，已经是抹过了赵建飞，但是还没有能够去越过王大雷。找克雷桑，莫伊塞斯摆脱远射，球打高了，小金，好球，莫伊塞斯，啊，这应该没有点球，脚是踩在球上了。搓到后点去，陈普打一脚，再打，陈普刘洋连续两脚射门，陈普起球，克雷桑投球，看这球，李文军，李文军这脚球是要干嘛？海港这边的反击，巴尔加斯向前一顺，李文军形成了单刀。李文军在最后的射门之前，赵建飞倒地铲球，把球破坏。金京道找陈普，李文军的长传球，刘竹润面对大雷射门，这样的话海港就锁定胜局了。这个镜头很难去判断，还在等视频助理裁判的这个确认。进球有效，这样还，你之前在这个点上，无论是恩迪亚耶还是吕文君，在第一时间他的启动都慢，就给了大雷。莫伊塞斯直接射门，这样比赛应该就结束了。好的，全场比赛结束，这样在本轮的中超联赛当中，泰山队0-2输给了上海海港。